Hello， 欢迎回到我们的节目。今天我们来好好拆解一下，韩国队。我看过他们最新的那个 WBC 集训名单，就是韩国队为了2026年 WBC 他们在塞班岛集训的那个29人大名单。大家可能要先忘掉过去那个韩国队很会用侧投啊、低肩投手啊那种以柔克刚的印象。这一次我跟大家说，这会是一场时速155公里的纯粹的物理对决。我看到那份名单，特别是那16个投手，我第一个念头就是哇，这根本是一支火球特工队嘛。没错，以前我们总说韩国队很会用一些奇奇怪怪的投手来扰乱我们的节奏，但现在这套好像自己先丢掉了。所以今天我们就来拆解一下这一支全新的韩国队葫芦里到底卖什么药。如果明天要对上他们，我们该怎么接招？你想想看，时间拉回到2024年底的12强赛，我们在开幕战就把他们给拉下马了。那场输球在韩国国内真的炸了锅，所以他们回去肯定做了非常非常深刻的检讨。过去那套以柔克刚的策略已经被我们现在这批打者破解了。对，你想想，像陈晨威这种速度型的，或是吉利吉劳拱关这种重炮，他们的美式球风对于那个135公里上下的慢速变化球适应力太强了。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还有分享哦。是，现在打者的训练越来越科学。你看有这么多影片分析、打击模拟器，以前那些看起来很刁钻的球路，现在已经没那么神秘了。韩国队一定意识到，与其继续用旧方法被我们打爆，不如干脆军备升级，选择棒球世界里最直接也最暴力的解方，就是速度。好，那有意思了，我们直接进入比赛情境推演好了。前4局，你觉得他们最可能派谁上来？如果我是韩国队总教练，我会把球交给斗三雄的王牌郭彬。郭彬？对。他最近在热身赛对捷克才刚标出156公里，均速稳定在153上下。但他最可怕的不是这个速度，他的快速球因为转速快、出手点高，进垒的时候会有一种往上窜的视觉效果。然后他那颗从12点钟方向砸下来的曲球，出手时的轨迹、手臂速度跟速球完全一模一样，打者根本没办法在第一时间分辨。等到球路出现变化时，已经来不及反应了。对，这种高低配的陷阱，最恐怖的地方在于，它会彻底破坏打者的身体记忆。你挥空一次之后，下一球就会开始犹豫，怕又被骗，整个攻击节奏就全乱了。这对我们打者来说，根本是地狱级的考验。所以对付他的策略必须非常违反直觉。我们的打者必须在脑中先把好球带最上面跟最下面的部分涂黑，当作他们不存在。缩小攻击范围。对，看到位置偏高，看起来超甜的速球，要告诉自己那是陷阱。看到球出手后有往上弹一下的感觉，要立刻刹车，因为那是曲球准备往下掉的前兆。哇，这听起来简单，但实行起来需要钢铁般的纪律。没错，等于是强迫打者放弃自己的攻击欲望。特别是像开路先锋 Stuart Fairchild， 他面对这种暴力速球，准备动作一定得改。不能再用那种大幅度的抬腿，可能要改成脚尖点地，用最短的时间启动，而且不能有任何拉打的念头，只想着把球碰到，顺势推向右半边就好。至于我们的核心，像国防部长张玉成，他的任务更单纯，是什么？就是等一颗失投球。韩国队一定会用速球猛攻他的内角高，引诱他追打，他必须沉住气，无视那些边边角角的诱饵，耐心等待郭彬可能因为体力下滑控球失准的那一刻，可能是掉不下来的曲球，或者是失手跑到红中的速球。没错。假设我们真的照剧本走，在前4局跟郭彬杀得难分难解，没让他们把分数拉开，那韩国队的教练团肯定不会让我们好过。当我们打着好不容易开始习惯156公里的右投活桥时，第5局，韩国队会突然换上一个身高191公分、像座小山一样的巨汉左投孙祖勇。哇，这招很恶劣，这不只是左右投的差别，孙祖勇的身高带来的是极高压的出手点，那球就像从2楼丢下来一样，
进垒角度跟郭斌是天差地别。对，我们打者的眼睛、身体和大脑全部都要在几分钟内强制重开机。而且他还有一门独门武器，一颗专门塞给右打者内角、左打者外角的卡特球。这时候我们的应对就要看是谁站上打击区了。你订阅了吗？记得还要按赞加分享哦。如果是像林安可这样的左打者，那这会是一场生存战。生存战是，孙朱勇的卡特球会像追魂锁一样往他的身体里钻，让他非常难受。这时候林安可不能贪心，必须大胆地放弃内角，把所有注意力都放在外角，心里只想着一件事，把球推向左外野，就算是一只鸟安也好。这是很聪明的策略。与其在自己不擅长又被投手克死的区域挣扎，不如专心攻击自己唯一有机会的路线。没错。那如果换成右打者呢？那机会就来了，尤其是对捞哥、吉利吉捞、拱冠这种打者，左投的卡特球对右打者来说是往内角好，这正是捞哥最喜欢攻击的路径。加上孙朱勇这种高大口手，投到后面累了，球路容易偏高。捞哥那种由下往上的挥棒轨迹，只要逮到一颗失投偏高的卡特球，那颗球可能就会直接飞去看东京巨蛋的风景了。没错。好，比赛继续走，来到后半段的关键时刻，垒上有人，轮到 Jonathan Long 打击，韩国队会毫不犹豫地派上他们的左打杀手金荣奎。金荣奎，我对他有印象，他就是那种功能性的一人左，专门上来解决一个左打者就下班的。对，他的武器库里最厉害的就是那颗横向移动幅度很大的滑球。面对这种局面 ，Jonathan Long 的策略只有一个字，忍。忍，在垒上有人最需要英雄的时候，要他忍住不挥棒。对，在量好球之前，只要看到是滑球的轨迹，不管它多甜多接近好球带，都绝对不要出棒。哇，我们赌的是金荣奎的控球没那么神，他不可能连续投3颗完美的滑球，只要他为了抢好球数，破丢一颗直球进来修正，那就是 Long 的机会，一棒定江山。没错。好，我们终于撑到了最后的第8、第9局。这时候，韩国队牛棚里还有2座大神等着我们呢。第8局的赵秉铉和第9局的终结者卜寅贤。最麻烦的是，这2个人投球的逻辑刚好是完全相反的。我们先看第8局的赵秉铉，他有一颗堪称魔球的指叉球，掉落幅度非常惊人。他的 K9 值高达 10.6， 这代表他平均每投1局就会 K 掉超过1个打者，这在后援投手中是顶尖的压制力指标。对付这种极品的指叉球，打者最怕的就是被引诱去挥那些掉到地上的坏球。所以我们的对策必须简单粗暴，视线锁在皮带以上。打者心里要设定一条攻击水平线，任何进垒点低于这条线的球，不管看起来多好打，都直接放掉。我们要逼他把球投高，在高点跟他对决。这又是纪律性的考验。好，那第9局呢？守护神卜寅贤有什么不一样？卜寅贤的直球均速大概151公里，听起来好像没郭斌快，但这颗球更难打，因为它的转速极高，让球下坠的幅度远比打者预期的小。我懂了，就像一颗高速旋转的陀螺会比较稳定一样嘛。他的球因为转速超高，空气拖住球的时间会更长一点。在打者眼里，这颗球不像在飞，反而像在往上窜。这就是所谓会上飘的火球，而这种球正好是我们强打者，像张育成、吉利吉捞的天生克星。为什么？因为他们为了追求长打，回棒轨迹都是由下往上，带着一个仰角。面对这种上窜球，棒子很容易就从球的下方扫过去，挥个寂寞。我们的打者在最后这3个出局数，必须强迫自己去瞄准球的上半部。瞄准球的上半部？对，脑中甚至要想着，我是要由上往下劈，而不是把球捞起来。用这种方式去抵消球上窜的视觉效果，才能精准地打中球心。这太难了，这等于是要打者在0.4秒的反应时间内，去对抗自己成千上万次挥棒练习建立起来的肌肉记忆。没错，但这可能是唯一的方法。所以你看，这场比赛打到最后，已经不是单纯的力量对决了，
韩国队端出了史无前例的火球阵，想用纯粹的物理和数据来斩压我们。但听下来，我们也已经不是过去那支只靠天赋打球的台湾队。是，我们有科学的应对，有针对每一个投手的破解剧本。这场比赛的胜负关键，可能真的不是谁的力气大、球速快，关键在于谁更有纪律，谁能在巨大的压力下贯彻执行赛前的战术。感谢各位收听今天的野球特报，我们下次再会。